大家好，我是悉尼刘哥，下面我们来开始今天的学习。可能你也听说了 ChatGPT 最近一段时间非常火，到哪里都能够看到它。因为它有一定的门槛，国内不能直接访问，所以也就导致这种信息差的存在。有了这种信息差，这也是我们做这个课程的初衷，希望通过这个课程我们都能获得实实在在的技能的提升。好的，首先我们来讲第一个知识点， ChatGPT 是什么？其实它是一个文字的聊天机器人，它是基于大数据自然语言处理技术的。这种聊天机器人一般就是你问一句，它回答一句。它的官方版本就是基于英文网页的 Web 端程序，因为特定的原因，国内不方便访问的，我们为学员朋友们提供了中文的 PC 端程序，大家可以找我助理去领取。接下来我们讲第二个知识点， ChatGPT 能做什么？其实基本上所有在电脑上跟文字打交道的工作，它都能帮你完成得很好。比如我是老师，要录制一门课程，我可以先让它帮我把课程大纲列出来，之后再对每条大纲下的细节课程来做补充。再比如我现在做自媒体，它可以帮我写文章、撰稿费。如果是参加中视频计划，录视频，它可以给我起草视频脚本，给视频起标题。如果你是程序员，你可以直接告诉他你想要个什么功能函数，或者直接让他帮你修改 bot， 这些都是很容易的，我们只需要后期再稍微修改一下就可以了。它可以帮你完成 90% 以上的工作。 ChatGPT 之类的人工智能软件的出现，不亚于上一次的工业革命。机器的出现极大的提高了人类的劳动力，以前是所有重复性的工作、脏活、累活都让机器去做，现在连一些需要创造力的白领类的工作也可以用程序来完成了。比尔盖茨说 ChatGPT 意义堪比 PC 和互联网的诞生。仅仅是今年1月份，美国硅谷就有292家公司提出裁员。以前程序员1周才能完成的工作，可能 ChatGPT 半天时间就能做完了。国内很多一线大厂也在纷纷裁员。ChatGPT 的出现利好于企业老板，可以节省人员开支，很多工作都会被人工智能取代。因为很简单，我现在不需要那么多人了，以前20人要做的事情，现在可能5个人就可以了。留下的这5个一定是能够很好驾驭 ChatGPT 之类的人工智能软件的职员。因为现阶段它还不能独立工作，是基于交互产生的结果，需要人来给它下达各种指令，准确地告诉人工智能产生什么内容，然后人工审核、修改后完成最终的工作。当然再往后发展，可以训练人工智能，经过一段时间的磨合，配合自动化处理脚本，就可以独立上岗了。另外客服类的工作，包括语音客服和文字客服，之前已经有一部分客服工作是由人工智能来完成的了，但是在表现上它还没有完全达到那种特别理想水平。有一些电话我们一听就能听出来，它是按照固定的文本来回答的。有一些在线的文字客服回答的也比较固定，大部分是触发了某个关键字后返回对应的文本。但是有了 ChatGPT 这种技术之后，客服领域会有一次技术升级，它能帮我们更好地完成工作。第二点，除了本职工作之外， ChatGPT 还能够帮助我们去做副业赚钱。这一点应该对大部分人来说都是很有吸引力的，可以更好地依靠科技的力量来实现躺赚。首先它是能生成内容的，关于依靠内容来赚钱的方法有很多，比如写网络小说、写微头条之类的，只要是和文字相关的工作它都能搞定。你甚至都不需要有自己的思考，看到哪篇文章火爆，先把内容投喂给 ChatGPT， 让它学习一下相关的写作手法和文章结构，之后告诉它再生成一篇类似的就可以了，比伪原创还牛。写完之后发到平台上去，这不就能有收益了吗？第二步，我们可以把文章转化为视频，我们不需要露脸的，就可以很快完成一条视频的制作。如果你什么都不会，可以用非常常见的视频剪辑软件，比如剪映，我们用它的图文成片，就可以快速的生成一条视频出来。也就是通过 ChatGPT， 我告诉他你给我生成一篇什么样的文章，写多少字，再把一些具体的细节告诉他，
然后把生成的文字直接复制到剪映里面，用图文成片的功能，剪映会自动的匹配视频和图片的素材，自动配音，自动生成字幕，一条视频就出来了。当然相对来讲还是粗糙一些，但是即便是这样，它仍然要比很多新手做的视频要好很多。所以在这个基础上，我们可以再进行一定的优化，这一条质量还不错的视频其实就出来了。它会显著的提升你的创作内容的效率，以及适当的提升你创作内容的质量，尤其是对新手来讲。当然了，我们有了文案以后，我们也可以做数字人类型的视频，我们可以通过 AI 数字人去进行口播，这个是比较高级一些的技术，以后我们可以开个专题详细来讲。还有一个点，比如我不会起标题，没有思路，都可以通过 ChatGPT 来帮我们去做，这是在副业赚钱。整个流程只要你不会做的，不想做的，都可以交给他去做，甚至包括跟账号上的粉丝互动。很多人对这个东西感兴趣，但是他真的是不会用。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去实现赚钱。可能有一些粉丝比较用户比较热心肠，给我们打赏，对吧？有可能我们也可以去设置一些，你必须加入我粉丝团才能够，我才能给你回答问题，或者怎么着的，你打一个什么样的礼物，我给你查几次等等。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实现变现。第三个就是问答类的变现。现在有一些平台回答问题是给钱的，提出问题的人给一部分，平台再奖励一部分。这样的平台我们直接把问题复制过去粘贴到 ChatGPT 里，由它进行解答，再复制回来就可以。逻辑是这样。如果再深耕一下，可不可以自己创造一些问题，自己来解答，丰富问答题库，来赚平台的奖励，这样的获利方式更可控。其实赚钱的思路有很多，我们以后可以慢慢在圈内分享。说完了副业赚钱，我们再来说一下学习。美国曾经做了一项调查，目前有接近 90% 的美国大学生都用过 ChatGPT 写作业。对于新鲜事物，大家都很乐于尝试，有的学生甚至还拿了班级第一。随后，国外的教育机构颁发了一个条文，禁止用 ChatGPT 来写论文，并且相应的检查系统也已出现，能很快分辨出一篇文章是否是 AI 写。所以我们在用 ChatGPT 生成的一些英文类的文章，尽量不要直接去用，尤其是学术类的。国外大学对这一点还是很看重的，不过对于国内的同学来说，就比较容易了，写个800字的作文是分分钟的事。第四点我想说的是，除了学习，它还可以当做我们的人生导师或者伙伴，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倾诉对象，来解决一些心理问题。另外周易、八卦、占星术它也都有所研究，可以没事的时候找他聊一下，具体的用法我们后面会有课程讲解。